世界这么大，到处都是人，不喜欢心眼太多的人，因为玩不过人家；不喜欢太有心机的人，因为相处着太累；不喜欢太算计的人，因为数学学的不好；不喜欢说谎的人，尤其是最信任的人，被骗来骗去都不知道是真是假，会伤心，会痛心，更会寒心。我喜欢和我一样大大咧咧，没心没肺，能忍能让，平平淡淡的人。喜欢傻的可爱，傻的可信，傻的真实的人，请带上你的真心，向我靠近，请带上你的真诚，和我相处。傻傻的我，容易感动，也容易满足。我不优秀，但我善良，认定的东西会一直去守候，有话直来直去，做事坦坦荡荡。我不聪明，但肯定不傻，很多事儿都能看明白，只是不想说太多而已。你对我一分好，我必加倍珍惜；你对我不在意，我必转身离去。最醉的不是酒，而是人；最累的不是身体，而是心；最苦的不是药，而是没人疼；最痛的不是伤口，而是没人懂；最难过的不是心情，而是日子。如果喝酒哭了，不是喝多了，而是委屈了。交一个真诚的人，会把你感动到哭；交一个虚伪的人，会让你后悔当初；交一个简单的人，会让你笑容浮出；交一个复杂的人，会让你望而却步；交一个友情的人，会为你拔刀相助；交一个无意的人，会把你推入深谷；交一个热心的人，会把你暖心呵护；交一个冷血的人，会对你不闻不顾。人呢，没要交很多朋友，越长大发现在乎的圈子越小，这不是坏事，而你只要守护好该守护的人就行。就是这一小撮人，在你最孤立无援的时候，他们早就挺身而出站在那了，这就够了。朋友不用多，真诚就行，感情不论久，用心就行。